想请教一下，就是最近那个对于疫苗的不良反应事件，审议小组好像有最新审查，判定三件的案件跟疫苗有关系，包含了嘉义县的 AZ 个案，还有台南市的莫德纳。那比较特别的是，嘉义市好像有一位打高端之后皮肤瘙痒，获得救济5000元，是高端的受害救济首例。可不可以帮忙说明一下这三个案情？谢谢。哦，是你要讲还是？哦，这个案子就我们所知道啊，他是在施打了疫苗的之后，哈，那有一个皮肤发痒的现象。那经过我们的VICP 的小委员会讨论了之后，那有给予5000块钱的医疗的一个救助。另外还有一案是打了 A 类的疫苗哈，那因为他这个无法排除这个因为他有心肌炎的一个。发生哈，那因为在打了 A 类的28天之内，那心肌炎有发生有上升的一个证据嘛哈，所以根据这个判断就是有关哈，所以给予这个救济金是7万。那另外还有一案哦，它是施打莫德纳疫苗哈，但是它在。症状的临床表现是施打之后，隔日有出现胸痛、全身酸痛跟呼吸困难的一些症状。哈，那致死的原因是急性心肌梗塞跟主动脉剥离等心血管疾病。不过因为无法排除它是发生这个心肌炎的可能性哈，所以因为其症状无法确定。跟这个莫德纳的关联哦，所以我们也是依这个预防救济的一个审议办法，那核予救济金新台币30万元以上。